各位网友大家好，我作为一个跑步界的热爱者，我们一定要调查一下，到底跑步训练是不是需要申请这个不反对通知书呢？根据香港长跑网的负责人 Alan Lee 说，他说警方上周通知他的跑会，日后在公众地方进行多于30人的练跑活动时，需于活动举行前7日申请不反对通知书，交代活动时间、地点及路线。他的负责人之后就将那个新部周四的训练预计50人参加，但是活动当日未获不反对通知书，他就将练跑活动改为祈祷会。他说不少参加者因为担心误堕法网缺席，最后只得30人参加，所以就不需要不反对通知书的。好了，跟住《蘋果日報》咧，都就呢件事問過呢、陳家豪嘅，因為佢本身都有一個長跑會叫做樂家，同埋亦都問過呢個田總嘅行政總監伍宇豪，佢話暫時都冇跑會向總會反映事件，而樂家跑会的总教练陈家豪就说，除非是大型跑步活动先要申请，但同埋都好简单。咁但係点解 Alan Lee 呢个香港长跑网就要向警方申请呢？咁我哋首先了解，以我所知，香港长跑网就冇不是这个田总的附属会员来的。那香港长跑网我就上网看到，他都主要是长跑爱好者来的，但是在网上就说他的负责人 Alan Lee 个人是比较嚣张或者串的，不过我这个不能够证实，我也不能够批评他，因为我不认识他。不过我就上网看到香港長跑網 Facebook 那裡就登了一個活動，2018年叫半馬放火，一看個標題真的被他嚇親了，就是2018年的，誰知原來他說放火其實真的是燒東西吃，所以我就想其實是否因為香港長跑網那些活動的名字改得非常之特別呢，同埋佢後先講佢將嗰個長跑訓練無啦啦改做祈禱會，會唔會有啲古怪呢？好啦，所以我覺得係好似個名嘅問題。好啦，跟住呢我哋睇返明報嘅報導，就范國威宣傳模擬跑，佢話跑步無罪，練習有理。咁佢就搞咗一個將軍澳和理跑啦。咁結果係點呢？我上網抄過，佢搞個和理跑，警方係冇干涉到嘅，所以我覺得暫時我就認為，如果你搞長跑活動，正經的唔係田總屬下的長跑會訓練應該是不需要申請的。同埋如果你改個名字改得比較似示威活動咧，就需要特別需要留意的。好啦，不過呢個事實的真相都要再遲啲先啦。咁我見到范國威琴晚嗰個和理跑嗰啲直播，
警察都冇干涉嘅，佢哋最后去咗啲放映会，警察都冇干涉嘅。好啦，不过就想讲圣经嘛，其实基督徒嘅一生其实好似赛程咁。哥林多前书讲：你们不知道比赛中赛跑的人，大家都跑，得奖只有一个吗？你们也应该这样跑，决心赢得奖赏。所以基督徒唔系话受一浸就一次得救，永远得救，要继续努力嘅。好啦，喺呢度报咁多，如果有最新嘅消息咧，我都会同大家报道嘅。暂时嚟讲，以我所知，普通长跑会，尤其是田中淑华嗰啲训练就唔需要申报嘅。希望大家多啲睇圣经，亦都可以跑步有益身心。再见。